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。很高兴可以在这个主日跟我们大家一同聚集在华语礼拜。我们今天呢看了2处的经节，一处在旧约，一处在新约。我们看见了雅各的故事。现在我要邀请大家来检视一下自己生命的状态。第一个，你相信耶稣很久了，但是你觉得你离耶稣很远。第二，你觉得你的生活无忧无虑，但是你觉得有点空虚。第三，你有可能常常一个人自己在家，但是你一定要打开电视机或者是收音机，你一定要听到人的声音。你没有听到人的声音，你会觉得寂寞。第四，你觉得当你在服侍的时候，你常常觉得软弱，只有你自己一个人，而没有别人陪伴你。或者是你常常觉得你的神经很紧绷，你觉得你时常活在很紧张的压力状态下，你觉得你都没有放松的感觉。或者是你时常一个人流眼泪，你觉得没有人安慰你，你觉得你很孤单，没有人可以陪伴你，你也看不到盼望，看不到面前的路。你觉得在你的生命中有哪几样是呈现在你的生命状态？今天我要告诉你，爱你的耶稣基督可以让你得着改变，因为在哥林多后书，他就清楚地告诉我们，若有人在基督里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旧事已过，都变成新的。我们今天要借着雅各的故事，让我们一起来领受什么是遇见改变。当你遇见神的时候，你就要改变。我们要透过雅各的经验，看看我们到底要如何改变，成为一个新的人。在今天的经文创世纪从32章开始到33章，都是在记载雅各跟他哥哥的故事。32章是雅各跟他哥哥见面之前的故事，33章以后是在描述说雅各跟哥哥见面以后的事情。所以我们要来看他们还没有见面之前发生了什么事情。我们在今天的经文32章24节提到雅各只剩下他一个人。为什么只剩下他一个人？因为雅各知道他哥哥要来找他了，所以雅各非常的担心，他把他的奴仆跟他自己分开，分成2队，因为他觉得如果他的哥哥来攻打这一队的时候，他还能保住另外一队，所以他用了不一样的方式，他把他们所有的人都分开，他期待他的哥哥可以不要来攻击他。所以呢，在这之前，他带了很多礼物要送给他哥哥，因为我们知道他骗取了他哥哥长子的名分，所以他哥哥很生气，所以雅各就准备了一些礼物，期待在他哥哥还没找他之前，先把这些礼物送给他，让他哥哥的气可以消。但是最重要的是，雅各自己一个人留在后面，不断的祷告，因为他相信神给他的应许。他说：“我必定厚待你，使你的后裔如同海边的沙，多的甚不可数。”所以雅各一直相信上帝给他的应许一定会实现。所以他虽然差遣他的奴仆到在他的前面去遇见他的哥哥，但是他自己一个人在后面不断的向神祷告。那个夜晚，雅各一个人独留在那个地方，他独留在雅博的渡口。我们可以想象那一个夜晚，他自己的心里有多么的愁烦，他的心里一定焦躁不安。为什么？因为他知道他可能要跟他的哥哥见面，他知道这个见面一定是非常严重的事情。或许他的哥哥会选择原谅他，或许他的哥哥会选择不原谅他。所以雅各非常的紧张，他一想到他要见到他的哥哥，我们都知道他一定非常的焦躁。雅各是一个怎么样的人？他的名字就是聪明，而且他会算计，他会用自己的谋略去得到他想要的东西。所以呢，我们知道他是一个没有安全感的人，他习惯去抓，他习惯他要得到。这就是雅各他名字的含义。他用了一个红豆汤骗了他哥哥长子的名分，但是也因为这样，他很没有安全感，
虽然他得到他想要的，但是他很没有安全感。但是在这样他软弱无助的时候，经文告诉我们什么？上帝主动来找他摔跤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上帝有来找你摔跤过吗？我们知道摔跤你要不要出力？要。你会不会痛？有可能你会痛，有可能你会跌倒，有可能你会受伤。我们都知道摔跤要出力。你小时候有跟人家打过架吗？有？没有？但是我相信大部分的人都有。我的眉毛这边有一个疤痕，就是小时候我跟我哥哥打架的时候，他把我从货车上面推下去，然后我就不小心撞到，就留下了一个疤痕。我还记得我眼睛张开的时候，我以为我永远都看不见了，因为我看到一大堆血。所以我们知道打架第一个要出力，再来你可能会受伤，没有错。我们的生命要改变也是一样。今天除了你要用力，上帝也同样要出力跟你打架。我们来看，在经文里面，那个人看自己胜不过雅各，就在雅各的大腿窝摸了一下，并且请雅各让他离开。我们知道，上帝跟雅各打架，上帝也累了，因为他需要出力，所以我们知道，上帝很认真的在跟雅各摔跤，但是他要让雅各得着什么？雅各跟他说：“你不给我祝福，我就不容你去。”那个人上帝并没有马上让雅各得着祝福，反而他反问雅各说：“请问你叫什么名字？”今天上帝如果问你说：“请问你叫什么名字？”为什么上帝要这么问他？因为上帝要让他去清楚的知道他的名字叫做雅各，而且他需要让雅各真的去面对自己。后来上帝就祝福他，告诉他说：“你不再叫雅各了，你要叫以色列。”以色列的意思是什么？就是上帝争取的，上帝要保护的，上帝努力的目标。也经由这件事情之后，雅各的一生他从此就改变了。他后面的路都是有上帝祝福的道路，而且他从一个靠自己时常争取，他为了他自己争取的长子的名分，他为了他自己想要先送礼物去给他的哥哥，让他的哥哥原谅他。他从以前会替自己争取的，当他遇到上帝之后，他改变了，他改变成为一个顺服的人。所以我们知道，雅各在跟上帝摔跤的过程当中，第一个我们知道上帝主动参与在我们的生命当中。当雅各在最害怕的时候，当雅各在最无助的时候，上帝没有离开他，而是参与在他的生命当中。所以我们知道，或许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会有很多你无法预期的事情，或者是你很害怕的事情，一定会发生在你的生命当中。但是你一定要相信你自己，你一定要相信神，因为当你亲近他的时候，他就必亲近你。我们知道雅各在那边不断的祷告，所以神来亲近他，跟他摔跤，也得着祝福。第二个，我要告诉你的是，上帝永远爱你，而且他也为你跟别人摔跤。我们知道上帝爱你到他赐下他的独生子，而且他的独生子替我们死在十字架上。我们看见不是只有你有伤痕，而是耶稣基督的手上他的钉痕，他的伤痕一直在提醒我们，他为了你献上他自己，为了要叫你得着新的生命，得着改变。第三，我们要看见上帝的主权一直在你的生命当中。今天上帝什么时候来跟你摔跤，你不知道。他有可能在你生命的某一刻，他要来跟你摔跤，你并不知道。但是我们知道，在雅各最害怕的时候，那一个人主动来找到雅各，而且主动跟他摔跤，而且他又主动跟雅各表示说：“我要离开了。”所以我们知道，上帝每一次在他做工的时候，都有他的时间。所以不管你现在遇到什么大困难，你都不用怕，因为上帝有他的时间，他会有他的时间来跟你摔跤。
他会来亲自祝福你。第四，上帝要用来改变你的东西，已经在你的生命当中，而且就在我们的身旁。摔跤的意思就是有粉尘的意思，我们可以知道，现在你呼吸，你一定会吸到粉尘，而且在我们的空气当中，你一定会发现，我们的空气当中有些粉尘是我们看不见的。所以，上帝在跟你摔跤的过程，就是他用这些粉尘陪伴你，所以他时常陪在你的身边。罗马书有提到说，上帝的事情，人所能知道的，原显明在人的心里，因为上帝已经给他们显明。今天在你身边的任何东西，上帝已经将这些事情原显明在你的心里，他要告诉你，他非常的爱你，而且无时无刻他都主动参与在你的生命当中。如果有一天你感觉到你无助的时候，我要告诉你，你不用担心，因为上帝已经在你的身边，所以你不用担心，而且上帝已经将所有的事情显明在你的心里。所以你曾经读圣经，觉得上帝的话告诉你吗？你曾经读圣经读到流眼泪吗？你曾经读圣经的时候，忽然觉得这句话是神今天要告诉你的吗？没有错，上帝已经将所有的事情显明在你的心里，只要你愿意亲近他的时候，他就像粉尘一样，无时无刻都在你的身边。所以他要用来改变你的东西，都已经在你的身边了。你一定要相信，你有机会改变，而且是时时刻刻都有机会改变。当你遇见他的时候，你就能得着改变。今天的经文24节，我们刚刚说到，只剩下雅各一个人。25节说到，那人见自己胜不过他，就离开他。26节后面提到，那个人给雅各祝福。我们看见雅各在这个过程中，其实他是非常辛苦的，因为他要出力气跟那个人搏斗。所以我们知道，雅各对自己负起自己的责任。你对你自己的生命负起责任了吗？你觉得，当你想改变的时候，你有尽力吗？我们知道有一个艺人，他的名字叫陈建州，就是黑人，所有的年轻人都很喜欢他。我记得有一次在他的分享里面，我觉得我真的非常的感动。他曾经在一次校园的感恩会里面提到他的生命过程。他的爸爸是开飞机的，但是我们知道名古屋有一次有一台飞机失事的非常严重，他的爸爸就在那一夜过世。他说他对他爸爸的记忆，他觉得他爸爸在天上的时间比在地上的时间多，所以我们知道他对他的爸爸有一个，他期待他的爸爸可以时常陪伴他，但是他发现他的爸爸最后还是离开他。就在那一个夜晚，他看见了一台飞机失事，他的妹妹来叫他的时候，他觉得他很害怕，因为他一直在等他爸爸的名字出现在新闻的荧幕上面，他非常的紧张。最后他真的看见他的爸爸名字出现在新闻的荧幕上面，那一刻他觉得没有什么好难过的，所以他没有哭，因为他知道他的爸爸离开他。一直等到晚上，等到大家都安静之后，他才发现他自己真的崩溃了，所以他很难过。也因为这样，在他的生命中，他觉得他是一个没有人爱的小孩，所以他开始去学打架，他开始去学飙车、抽烟、喝酒，他什么都会。所以在有一次他跟同学出去的过程里面，他们骑着摩托车跟人家相撞。相撞之后呢，他觉得是对方的错，而且他们开始吵架，所以他们打架打了对方，但是对方是法院的住院警的儿子，所以隔天他们就收到对方提告他，所以他们所有的青年就到法院里面，包含黑人也在里面。当法官告诉他们说，因为你们蓄意伤害人家，所以我们要判你们刑责。所以他们就问所有的青年的爸爸说，当
你们有意见吗？就是接受这个刑罚的时候，你们有意见吗？所有的小孩的爸爸都摇头，都点头说，就是看法官你愿意怎么样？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的孩子做错了，所以当你就是他必须要接受这个刑罚。可是当法官问到黑人的爷爷的时候，他问他说：“陈爷爷，你的孩子，你的孙子，就是可能要接受这个刑罚的时候，他的爷爷在法官面前大声的哭泣，哭到整个法院都知道他的爷爷很难过。他的爷爷说，这个孩子，他的爸爸因为飞机失事，所以离开他，也是我们没有把他教好。所以如果法官你真的觉得他做错了，当然他需要接受这个刑罚。但是如果我下跪可以减轻他的罚则的时候，那我宁愿在这里立刻跟你下跪。”结果所有的小孩子都接受刑罚。这个黑人呢，他接受了保护管束。黑人说，当他听到他的爷爷哭的那一刻开始，他就决定他的生命要得到改变。所以他开始很拼命的练球，他开始很努力的改变他自己。可是他一直不敢告诉他的爷爷说他有这些改变。但是在他的生命中，因为这一个感动，所以让他的生命得着改变。他也对他自己负起责任。所以当你现在每一次看到黑人的时候，你可以知道，其实在他的生命当中，也曾经有一段非常痛苦的经验，但是他愿意对他自己负起责任。所以我们知道，我们也要为了我们自己，在你的生命中，你需要对你自己负起责任。今天雅各同样，他为他自己的生命负起责任。他跟天使摔跤的时候，他并没有把他的儿子推出来，他也没有把他的老婆推出来跟他打架，而是他自己真的非常用力的在跟他摔跤。我们知道，今天你的生命要得在改变，就是紧握在你的手上。你愿意的那一刻开始，你就能得着改变。第二个是，你在得着改变的时候，你必须付出代价。我刚刚说了很多次了，你一定会得到伤害，你一定会有些伤口，但是这就是你改变的过程。我们知道，在改变的时候，一定会有让你觉得很痛苦的事情，但是最后你一定会得着喜乐的，就像最后上帝跟雅各祝福。所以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上帝爱你，他用最大的爱来爱你，他只期待在这之中你能得着快乐。所以我们必须调整自己的生命的脚步，跟上帝走在同样一条路上。当你愿意这样的时候，你就能得着改变。或许有一天你会发现，你自己满脸都是笑容，或者你会发现有一天你越能接受别人对你的关心，或者有一天你会发现，其实不管怎样你都不觉得空虚，因为你相信有神在你的生命当中。所以我要告诉你们，在每一天你一定要留时间给上帝。一个人只有在最安静的时候，他才能面对自己。我们没有办法在嘈杂的环境里面面对自己，只有你在最安静的时候，只有你在跟自己独处的时候，你才有办法遇见自己，你才有办法遇见神，看见自己，我们的生命才有改变的可能。第二，你要把你的一切带到上帝的面前。今天你有可能是失落的，今天你有可能是难过的，你的心里有可能是在流眼泪的，你可能是抱怨的，你可能是生气的，但是你都要把这一些带来到上帝的面前，告诉他，他就能让你得着医治。第三，你要保持开放的心，这一点非常重要。要有一个开放的心非常的困难，因为在这个社会里面，我们已经习惯把自己关起来，我们已经习惯把自己封闭起来，所以你们一定要保持一个开放的心。今天你一定要让上帝进入你的心，你才能得着改变。你一定要有一个非常开放的心。再来，我刚刚说要调整一样的心思，跟上帝同行。今天当你在做一件事情的时候，你可以思考一下，如果这是耶稣基督，他会怎么做？如果这是耶稣基督，他会怎么做？再来，你要觉知，你一定要行动，你一定要觉知说我要改变，我就是要改变。或许你有一个意念告诉你说你应该怎么去做，但是通常我们都会
选择忽略那一段话，我们都会假装没有听到。可是今天你要觉知，你要行动，你就是要告诉自己，我就是要这样改变。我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，老鹰它在改变的过程是十分的辛苦，它可以活到70岁，但是在它40岁的时候，它的爪子已经非常的长，它没有办法再去抓任何的动物，它的嘴巴也已经非常的长，所以它没有办法去吃任何东西，它只能选择一个改变的过程，就是在树上筑鸟巢，然后用它的嘴巴一直去啄，一直去啄，一直去啄那个树。再来，它的嘴巴用它锐利的嘴巴把它的指甲拔掉，然后把它所有身上的羽毛拔掉，这是一个非常痛苦的过程。但是老鹰当它愿意这么做的时候，它就可以再多飞翔30年。如果它不愿意这么做的时候，它的生命只能这样平淡的过去，然后一直直到死亡。但是如果它愿意把它所有身上的东西都透过改变的时候，它就可以多飞翔30年。所以今天上帝把所有的东西都放在我们的面前，只要你愿意接纳，愿意得着，你就能得到改变。我们一起同心祷告。慈悲爱我们的父神，我们感谢你，因为你的爱带领我们来到主你的面前，也借着今天的经文，让我们知道我们的生命是有改变的机会。主耶稣，求你让我们的生命归向你，当我们愿意打开自己的心，也恳求你用圣灵充满我们。或许改变的过程是辛苦的，但是我们知道，当我们愿意的时候，你就必接纳我们愿意改变的心。不管我们的过去如何，我们知道你必定改变我们，也在我们改变的过程中，你会大大的祝福我们。谢谢主赐给我们改变的智慧，也恳求你坚定我们的心，让我们一生能走在主你所喜悦的道路上。我们这样祷告，都是奉耶稣基督圣名，阿们。